Hello，各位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 SLA 加密货币分析频道。现在的时间呢是东八区下午时间6:22，我们马上进入今天的行情分析。首先，我们看到 BTC 的日线级别部分啊，我们其实在前面已经构筑了两个比较看跌的 K 线组，也就是呢我现在手上圈出来的这两根 K 棒哦。那这两根 K 棒的组合，前方的阳组呢，在隔一天之后又被吞没了前一根阳烛开盘价的低点哦，两根其实都是一样的形哦，并且呢，这两根 K 棒的组合的上边界是在不断的降低，所以呢，我们要密切关注也就是呢，我们这种 K 棒的组合要被化解呢，第一个要点这两根 K 棒的上边界实体的地方能够被实体柱踩上去那可能就会有一波比较不错的一个反弹，也就是我现在图上所画的这两个上边界的位置。那因为行情是属于在假日所以目前的前两根 K 棒的交易量其实都是比较萎靡所以我们耐心等待今天晚上会有什么样的量价表现。那我们接着来看各项指标的部分在 MACD 上呢它目前还是持续的在做一个缩脚的动作那这个缩脚动作呢，其实就代表着多空方的量能都在逐步的做一个减弱的动作特别是它在接近零轴的时候很容易去出一个趋势的方向这是大家要留意的。那MACD 的快慢线呢，目前呢是在平行的空方区我们也要耐心的等待它后面金叉后的一个反弹状况那也要特别留意它金叉后续的 MACD 是否会出现多方量能柱并且呢K 棒能够突破一些盘整区域的一些上边界的关键位置我们才能比较放心的去看多，否则它的金叉也有可能只是造成了一波小反弹后又继续回落所以要具体的看着 MACD 金叉来去做多呢，还是要观察一下它的量价表现是否能突破盘整格局的一个关键高。那 RSI 的部分呢，目前呢还运行在零轴下方的空方区，而 MOM 的部分呢短期指标依旧还是在空方区，长期指标呢依旧还在多方区那这种指标的行为呢，它所展现出来的还是大概率会反弹跌的这种格局概率会比较大一点除非我们后续出现了一个多方的强力抵抗，让 MOM 短期指标正式的翻为多方区那趋势改变的一个可能性就会加大了那我们接着下来看4小时的一个时间级别在4小时的部分我们在前期已经画出了一个三角的收敛形态那这个收敛形态呢在假日的时候出现了一个假跌破又往上拉的这个动作那具体呢这个假跌破往上拉，我们可以来看这个三角形的一个中轴位置的地方，也就是26980的这个位置它的 K 棒呢能不能顺利的往上踩如果说呢它的实体 K 棒能顺利的往上踩并收盘在这26980上方那这个三角收敛被往上突破的概率会比较大一点但是也不能太开心因为目前的日期已经面临到快月底那在月底之前呢出现的往上突破的一个方向它还是有可能会继续做一些假动作那如果往上突破的话呢我们可以留意哪一些关键的一些做空的一些机会呢我们首先看到上方的这个区域这个区域呢也大概落于27800以及28100这附近的一个主力区域如果说在上方呢出现了一个 K 棒的受阻行为并往下运行的时候，可以去做一笔空单那今晚呢如果说它继续往下 OK 那我们一样留意前期影片所讲的它在前方4小时收针的这些插针的这些区域可以留意是不是呢价格在这些前方有展现需求的地方再出现了一波反弹这是一个一样可以做多的一个区域接着我们来看1小时的部分
那在1小时的部分呢，今天的价格呢，几乎都是被压制在我们26980的这个三角形中轴下方来去做运行所以在短线上呢，接近这个中轴位置的时候我不建议大家进场去做操作我们可以等它是不是继续在这个中轴下方去做运行之后来一个下杀再来去更下方的位置来去做一个多单或者是呢，等价格呢突破了中轴以上，并且呢做收敛的时候我们再继续往上攻的时候呢，在中轴上方去做一个短线的多单那你止损可以比较好挂一点。如果说呢你在这个地方呢去做一笔多单，那你的盈亏比可能就要留意一下了如果是你把止损呢挂到这个位置的时候，那你必须要让价格运行到这边呢，才会有1比 1.5 盈亏比以上的所以短线上目前的价格运行的区间我还是比较不太建议做交易的你要么往上涨去做空要么再往下跌深一点去做多那在这中间的这个区域还是比较适合去做一个网格的一个操作好，那我们接着来看 ETH 的部分。ETH 呢，在日线级别它还是在一个窄幅的一个震荡区间内去做运行目前的方向呢还是并没有说很明确并且呢这几天收出来的日线 K 棒它的多空的量能的量价行为其实都是比较均衡的并没有相当的一方去做占优的动作。那我们来看它的指标状况它呢跟 BTC 一样它的空方量能柱持续的在做一个缩脚而且已经接近快缩到极限了就像我们前几期影片想讲的当它缩脚缩到一个来到一个可能多空临界点的一个时候我们可以去留意一下前方的这一个状况它也是即将快翻成多方区的时候来了一根快速的阳线上涨之后又被打下来所以我们要特别留意这1-2天会不会突然间来一个上冲又继续回落如果说它往上冲之后的隔天还能继续收阳烛并且突破了日线级别的一个下降趋势线，那大家确实可以考虑去看多了并且呢 MACD 它也即将出现了一个金叉，所以要做日线级别以上交易的朋友耐心的等待MACD 金叉，并且价格能够踩稳在1922上方多方的量能柱开始展现 RSI 能够穿越中轴，能够来到多方区，而 MON 短期指标呢范围多方区这些动作都有的时候我们特别的提到要突破上方的一个关键位置也就是1922以及1950这个区间我们才可以尝试的去做一个日线级别的一个多单的动作接着我们来看4小时的部分，在4小时的部分它还是在无序的一个做震荡的行为并且呢构筑了一个下降通道那这个下降通道的上边界呢晚上可能还会去往上去触摸一下我们留意一下晚上触摸这个上升通道的时候，它能不能顺利的往上做突破的动作那这种通道型的结构它往上做突破如果直接去追的话，其实会比较相对危险一点可以等待我们前方的制高点打出来的高点大概是在1850附近这个位置能够被带量往上突破那就可以尝试在突破的当下去做一笔多单。那我比较留意的一些做多的机会呢，我会耐心的等待它后续能不能再跌回下方的1774以及1754的，也就是这个平行通道的下边界的地方大家留意这2个点位有到的话，这边可以去做一笔多单这个位置的价格优势会比较好一点。那如果往上继续走呢，就要留意我们之前提及的上面的日线级别下降趋势线的地方那么1小时级别的细节呢，我们可以看到它走的相对的还是比 BTC 稍微强势一点不管在下跌方面还是上涨方面都是一样并且呢这个白线的通道上边界以及下面的上升趋势线也构筑了一个收敛的一个三角形态那我们这个三角形态的中轴位置呢，目前价格是已经运行在这上方了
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它是不是能够撑在这个上边界的位置去做一个更小级别的收敛哦。如果出现这种行为，那是相对的更加的有利于我们交易者哦，因为它在这个地方形成一个往上做收敛的动作，那往上突破的概率就会相对的比较高哦。那我们第一个止盈点呢，可以来到看到我们前高的这个位置来去做半仓的一个止盈，其他的继续再往上看更高的位置。OK， 我们今天的交易分享就到这边。如果我的影片对你有帮助，帮我按赞、订阅、分享并开启小铃铛。如果想要获得更多即时的交易机会，欢迎来到我们的 DC 公开社群哦。我们公开社群的连结都在影片下方说明栏可以找得到。大家拜拜。